蛮简单的，然后对到嘴上，你可能就会感受到新的空气。会觉得喉咙很舒服。像这天我要去训练完，那我不可能打开窗户洗啊，所以的话就是说可能会借助到，尤其雾霾天可能相对来说会显得它作用性更大一点。Thank you.